准备，转胯，给个吻，把两个手轻轻地搭在椅子上，准备胯向右边准备，6、7，走，1，看我的下巴，1，胸，2、3、4，好，回到正前方之后，5、6、7、8，用我们的手，5、6、7、8，给个飞吻就可以了。丢出去之后，2、2、3、4，将我们的左脚收回来一点点，对，走，看一下，看一下，对，先收左脚，不然的话，我们待会儿也可以这样走哈。好，我给大家讲，收左脚，再往前走，6、7，走，1、2，看一下我的手扶着你的扶着我们的椅子，将我们的身体往前边扭。对，我们的脚就要往前踩了。对，记住我的身体和我的下半身都是领着去走的，这样才会更性感一点点。3、4，对，将左脚往前踩，将我们的整个身体往你的右边拉。对，好，5、6，然后再把你的脚往椅子这个方向走。7、8，7、8，再收过来。我的手是轻轻的放在上面的，背立起来。好，走，接下来我们有一个顶胸，胸往前，胯往后，对，咔2下，收的手不要收太多了，差不多收到中间的位置就可以了。咔2下，好，2下做完了之后，接下来我们的胸是不是有一点点往里收？把手往下摸，胸顶下去，屁股往后翘，顺着你的小腿、膝盖摸下去，摸下去。好，头往后掉，往下摸，头往后掉，然后再顺着摸起来，到这儿就可以了。第4组看好了，将我们的左脚上面这个脚歇下来，把你的人往哪边转呢？就是往你的右手边转。想一想，把你的左脚歇到椅子的前边，你的人是往你的右手边转。想一想，哪个是你的右手？往右手边转，对，好，走，转，坐下来，到这里定住就可以了。腿上，将我们的脚背立起来，对，5、6、7、8，我们就往后交了。开腿，小腿和地面垂直，尽量的打到再开一点点，同时头往右、后、左方向转一圈，再回正。来，5、6、7，一起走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接着5、6、7、8，5、6，把手放在你的椅子后边，左脚勾起来，往你的右腿上放。好，接下来撩起来，再换你的右腿往你的左边，同时你的身体就做起来了。5、6、5、6、5、6、5、6，记住了，我们这里胸不要塌下去了，一定要顶出去。5、6，两个手放到椅子后面去。好，接着7、8，好，接着下一个动作，讲完，用你的手直接从底下摸屁股起，把胸往前顶，摸屁股起，胸往前顶，然后在你的手上、大腿上爬2下，然后也是头这样往后仰一仰就可以了。4，再爬1下，5、6、7、8，结束，胯往右边放，6、7，走，1、2，下巴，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，看我的头，5、6、7、8，看我的背，好，转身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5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6、
6、2、3、4，准备，转胯，给个吻，往前走，提，翘个臀，摸，往上摸，转身坐下，开腿转头，翘腿撩，摸胯，手指触腿。